黑头小窍门，用小苏打去黑头，用小苏打溶液的碱性来中和黑头油脂的酸性，起到溶解的作用。也可用爽肤水将化妆棉浸湿，敷在鼻翼上5分钟左右，角质会逐渐的软化，黑头也会逐渐浮起。这时用粉刺针将黑头轻轻刮拭，清洁干净就可以了。不愿意麻烦的话，可以去做皮肤管理，小气泡可以清洁毛孔脏污，更加的干净、快捷、有效。